如何将 Forerunner 645 Music 与蓝牙耳机配对呢？首先长按 Up 键进入选单，选择设定、感测器与配件，选择新增、耳机，同时将您的蓝牙耳机开启配对模式，与手表进行配对。耳机配对完，来听点音乐吧。长按 Down 键进入音乐小工具，这与您所用过的任何音乐播放器相同，有音量、播放暂停、下一首、上一首、重复播放、随机播放，或透过选择音乐来源，您可以播放手表内储存的音乐，或用手表控制手机播放音乐，按下 Start 键完成相应操作，想大声放出来，用蓝牙音响也行哦。